基隆市长谢国良的罢免案，目前市选委会当的审核人事书哦，有7名是向民进党的市议员申诉，讲伊险啊，就互里长陷害，签一张讲方偷用各资哦，参加罢免谢国良的声明。另也是指控讲市政府出奥步要来阻止罢免。市长谢国良今仔是强调讲，伊并无了解，目前哦，伊是专心市政。不要在基隆搞白色恐怖。 不要再贵人的民进党市议员开记者会，指控有接到里面投诉，公因出来人参加里面的活动，所拄到里长提一份调查雇主是不是被盗用用伫咧罢免的文件，要求伊签名，也该留雇主，伊当场袂签，想要翕相存证，所互伊动。议员质疑雇主是不是要提供给贵人市选委会，也质疑起户概率。就想说可以拍照，他看见，他马上就过来，他说这不能拍，就马上拿走，然后继续叫旁边的人洗。2024年竟然还在用30年前的老手法，现在是白色恐怖时代复辟吗？被指控的里长是强调，因为里面有反映，惊讲雇主被盗用，伊才家己做一张表进行了解。迄就是讲，就是真的里面咧质疑讲因的资料去互人盗用。 这部分来讲有这个质疑嘛，咱就是敢若个服务者安尼尔，无啥物。这个我完全不了解这样子的情况。我想选委会是不是有一些相关的依法行政的程序这一点也请询问一下选委会。地主谢国良强调，无了解这种情形，目前也是专心伫咧市政。针对罢免案，也传讲贵人市选委会对有疑问的连书会寄询问单，若是无回，就会直接认定是无效。但是中选会已经表达无同的意见。地主谢国良强调，市选委会是决议制，选务是中立独立。给这个不管是地方选委会或中央选委会一个最诚挚的一个建议，任何不依法行政的一个作为，我想第一个法律上可能是站不住脚。所以中选会警告不能回答问题，不然你找中选会问好了。从来没有讲过个资，从来没讲过数量，我也从来没讲过跟中选会不一致。地主中选会重申，中央甲地方的选务机关拢爱依法办理选务，若是地方的选委会无依法办理，伫必要时阵，中选会也依照职权调查证据做适当的处理。记者综合报道。